猫猫的游戏哦。刚刚呢是小鸟躲起来，现在请小朋友变成小白兔躲起来。赶快，小白兔去哪里了？哦，小白兔躲起来，啊，好多可爱的小白兔在躲起来。哇，这个小白兔好辛苦。哇，好多小白兔跑出来，要躲起来，躲起来，闭起来，闭起来。这样小朋友多可爱，多幸福。整天活动可以在大草原上这样玩哦。赶快躲好了没？还没啊，躲好久哦。很方便小小白兔哦。躲起来，这只小白兔没有躲到。现在呢，动物躲猫猫要变哦，请小朋友变成一只小螃蟹。哇，小螃蟹有入，红红爆爆的小螃蟹来了，校园里充满了小螃蟹。好多小螃蟹在躲了。你们都跑出来了，稍等让我现在就小螃蟹了。小螃蟹赶快躲起来，躲起来，躲起来，不要去躲起来，上面有人猫猫。哦，小螃蟹赶快躲起来，好可爱哦！躲好了吗？躲好了，现在呢，动物躲猫猫要开始喽。请小朋友变成一只小蝴蝶飞出来。小蝴蝶有没有飞？蝴蝶不是鹅哦。蝴蝶飞呀飞耶，好漂亮！哇，蝴蝶飞出来了。飞好了吗？飞好了，你赶快飞去躲起来了！如果妈咪要来找你了，赶快飞去躲起来，闭起来，闭起来，对了，加油，飞去躲起来！你的翅膀要展翅，赶快飞去躲起来。这么好是那一只鹅飞不动了，但一看，好重的鹅，好重的鹅，躲起来了吗？躲好就不要动了，我要请老师去抓蝴蝶了。好，亲爱的老师们，请帮我去把蝴蝶抓出来。老师来抓蝴蝶啦！